时间回溯到1周前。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 I got facts over tracks. It's a masterpiece. Slow speaking fast, I can roast, I can gas. Think I'm okay and that, but I don't hold back in a race on the past and the pettiness. A reflection of the emptiness, hilarious. You think you're worth my time, you're delirious, mysterious because you hide behind a fake exterior, inferior. You know I'll always be a bit superior. Get off of me, this ain't no humble brag. I want you to hear words, you can say them back. I want you to feel free from the chains that last, and to believe in what you got, it was built to last, yeah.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今天呢，要给大家介绍的是这个叫 Love Art 的一个新的 AI 工具，它目前呢是在内测当时我玩的时候呢，应该还没有几个人玩到过但是呢，我当时还是在等一些新功能，所以说一直没有做这个视频这2天呢，海外已经非常爆火了，包括我们国内也有很多朋友已经了解到它了已经开始问哪里有内测嘛，所以说呢，我觉得还是先给大家做一个先行版的这样一个视频。可以看到在 X 上呢，我们刚发布呢，现在已经有83.5万的一个播放了，甚至用它做出来的成品在海外已经非常火爆，甚至连马斯克都给它相关的特斯拉的产品点了一个星有的朋友说光他这个点的这个赞可能就值个几亿美元，也就是说这个产品确实成了它非常有设计感，非常有科技感，它可以是我现在想象中可以想到的，就是一个真正的一个 AI 设计的一个工具。看上去非常专业。好，下面我们来尝试一下，给大家看看它的一个效果。首先呢，我们来到它的一个官网，目前呢它是一个内测，所以说呢并不是所有人可以直接玩的，我们需要进行一个申请当然呢这2天呢已经开始批复一些内测的一个申请了。进来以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界面非常一个简约，然后呢下面呢有一些案例看上去非常有设计感，就是第一眼的印象呢是非常不错的，尤其我感觉非常适合外国人的这样一些审美。好，首先呢我们来尝试一下，可以看到这边非常简单，就类似我们平时做一个 ChatGPT 的一种提问方式，就是一种人机交互的方式。好，我们来尝试一下。首先我们来尝试一下这个人物的一致性，看看它是否能将高允贞的一张照片做成一个多姿势的一个角度，然后看看它的一个一致性，以及它是如何去处理这样一个整个的一个流程的。首先呢，我们点加号上传一张参考图，比如说我们上传一张高允贞。好，然后呢，我们这边输入提示词这边意思呢就是让这个女人做一些不同的性感的姿势，然后呢，我们点这个开始就 OK 了它会进入一个新的这个 canvas。好，我们稍微等一下。为了节约大家时间呢，我们直接看结果，包括它的一个流程。首先呢，它会告诉我们它已经明白了，我们要创造一个这个女性她不同的一些性感的姿势。然后呢，它会把我们这个原图进行一个图像的分析，可以看到 image analyzer。下面呢分析出来以后呢，它会把这个女性呢，包括她的一个人物的特征她的一些头发衣服等等把它给分析出来。下面呢可以看到，它要把这个原图这个女性的脸部给提取出来，否则呢它可能会有一些脸部的变化。下面呢是一个风格的建议可以看到这边没有任何的风格建议，所以说这边就不需要了。然后呢，它会根据我们这个要求，使用不同的一个大模型进
进行一个制作。可以看到这边用的是 Flux 的一个大模型。好，可以看到生成的3张图片呢，就是一些比较性感的姿势。可以看到啊，这个真正的这个脸部特征还是比较像的。我们再来稍微对比一下，对吧？脸部特征还是比较像的。好，上面呢我们是可以改，比如说我们按 H 就是这个拖动这个画布，按 V 呢就是这个选择某一张图。我们现在先把它选择 V。好，比如说我们选这张画布，这个时候呢我们还可以继续的进行一个修改比如说我把这张画把它加到我们这个聊天的部分都可以了。然后呢我们可以继续给它新的要求，比如说把这个女性的头发改成红色，对吧？好，我们来尝试一下啊。这个时候我们就给了他一个新的一个需求，然后呢他又重新开始思考了，对吧？这个非常方便的地方就是它可以对每张图进行，比如说像编辑，这可以看到这边还是可以编辑的，对吧？这边也可以直接操作，也可以把它加入到我们的聊天模式，继续进行一个操作。甚至呢目前还没有开放的一个层的一个概念，因为我们要知道我们现在最强大的设计软件它就是一个 PS 中呢最关键的一个功能就是一个图层，因为有了图层呢才可以创造千万不同的一个设计。而我们在 AI 中呢包括这个画布中呢，如果希望达到一个非常强大的一个编辑功能，我们就要有一个图层的功能当然这个功能呢目前还没有开放，但是可以看到我们前面的宣传片里呢已经是有了，也就是说呢也是很快会上线的，相信到时候呢它也会变得更加的一个强大。好，我们这边稍微等一下，可以看到这次呢它调用了 GPT Image1 的这样一个功能，然后呢预计的时间呢大概是在2分钟我们稍微等一下看看它最后的一个效果。好，可以看到马上应该已经出来了可以看到这张照片已经出来，但是脸部实际上是有点改变了，对吧？所以说我们刚才改的时候应该跟他说尽量保持脸部的一致性，对吧？然后再修改我们这个头发。也就是说呢，当我们提示词的要求不同的情况下，就是它会根据你的不同的侧重点呢，它选择不同的这个模型以及工具进行满足你的要求。当我们写的比较笼统的时候呢，比如说像改变一下头发这种，它呢就会相对来说用一些通用的工具，像ChatGPT、Image1 等等这呢就是根据我们不同的这样一个需求。好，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些专业的设计方面的功能。好，我们让它帮我们 AIX 呢设计这样一个 VI， 包括 logo 等等这样一系列的这个物料。然后呢我们是基于黑色跟白色，然后希望它是针对一个摄影行业它的一个高端的一个设计。好，我们把这个需求告诉它以后呢，我们点一下开始。好，已经设计完成了。这个流程呢就更加有趣了。首先呢它自己给自己的一些灵感，可以看到这边是它的一些灵感，也就是一些简约的一个 logo。通过这些 logo 呢，它进行了一个创意的设计，它给了我4个方案，可以看到这边1、2、3、4个方案。这个时候呢，它会问我你更喜欢哪个方案？我们看了一下比如说这个呢有点像镜头，但是整体的视觉效果不是特别好。最后的那个我还是比较喜欢的，可以看到 AIX 中间呢做了一个，也就是我们摄像机这个快门。所以说呢我选了第4个。下面呢它又给我们进行了这个我们 VI 视觉设计，可以看到各种样机，对吧？效果都非常好非常有设计感，而且是我要的这个黑白简约的一个风格。我们按住 Ctrl 呢可以把这个画布进行放大，可以看到这是最后的，它还做了一个photography 的一个海报，对吧？非常有设计感，效果非常好也就是说呢它可以通过非常简单的这个提示词的一个方式，直接把这一套 VI 设计全部做出来甚至呢它还会非常人性化的问你更喜欢哪一个通过我们不断的一个调整修改这是我一次性出来的，一次都没有调整，对吧？有些地方呢你觉得如果还不够好呢，我们还可以用刚才的方式把这个呢改成这个 select 模式，我们就可以继续的进行一个修改比如说我们这个告诉他我们希望这个 A 更多的一个设计感。好，下面我们再尝试一下其他的一些操作这次呢我们再给它加大一个难度。好，我们跟他说我们要创建一个现代的摄影店的一个主页网站然后呢我们要一个现代的一个干净的风格主要的业务呢是做人像摄影包含品牌使命产品的目录以及一个特色摄影同时呢输出一个真实的一个网站，千万不要被这个剪裁品牌名字呢是 AIX， 我们看看它是否可以实现。好，我们再点一下开始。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结果首先呢这次它对于任务的拆解做的也是非常的棒。首先呢它以我们 AIX 呢做了一个室内的一个场景，一个海报
然后呢又生成了2张非常漂亮的人物摄影，因为我们刚才说了这是一个摄影店。最后呢他设计了这样一个海报啊，这是网站，我们来看一下啊，上面呢是这个banner 对吧，包括我们的一些内容可以看到这些英文都是没有问题的。下面呢把刚才2张我生成的人物呢也做进去了。好，下面呢甚至还有这个就是留下这个刻字对吧，线索可以看到它非常符合我的要求，也就是说我要做一个简约风的这样一个设计的风格，整体的效果呢也是非常不错的也就是说呢它对于设计方面呢它可以通过各种你的这样一个要求，你要求越详细呢，包括你给到这样一个参考图的一个风格包括你把这个描述给写清楚，它最后的效果呢就可以达到一个非常满足你要求的这样的情况。我觉得以前如果说 GPT-4o 只是简单的满足我们一些基础设计的一些要求，提升我们的这样效率这样一个LoveArt 它呢是真正的一个创意型的这样一个完整的就是从创意到交付，你只要用自然语言描述就可以达到一个非常高级的这样一个设计师的一个效果，我觉得还是非常有价值的。下面呢再给大家刚刚新上线的它的一个3D 的一个处理能力，包括它中文提示词的理解能力，当然我觉得可能是英文提示词会更好一点，我们来尝试一下首先呢我们上传一张很可爱的小猪猪，然后呢我们跟他说把这张图片呢转成3D 模型。好，然后我们再稍微等一下，这次呢我就不剪辑了，我们进行一个快速的播放，看看它整个的一个逻辑。好，我们这个3D 的猪已经出来了，我们来把它点开看一下好，这边呢它进行了一个读取，这边呢可以操作，可以看到这边有下载的一个操作也是可以让它进行一个旋转的最后呢我们还可以把它输出当前的一个帧。好，我们先稍等一下先等它生成完成。好，可以看到已经生成完成了对吧可以看到这个3D 模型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吧相当好可以看到真的是相当不错可以。然后呢我们这边可以下载对吧，可以旋转，然后呢我们可以保存当前的帧，比如说我们输出当前帧这张图片就有了对吧，我们现在把它保存下来。好，然后我们要干什么呢，我们把刚才那张图再上传一下，就我们继续进行一个处理因为我们觉得这只猪很可爱我们会跟他说一下他现在上传这张图片了对吧，我们跟他说把这只卡通猪生成一段视频。好，我们看看它是否能生成视频。好，我们再稍微等一下。好，这边呢已经完成了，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调用。首先呢它还是会先分析这张图片，然后呢进行这样一个视频的一个生成的时候呢它调用了可伶的 1.6虽然有可伶 2.0 那个实在太贵了。我们来看一下它最终的一个效果。好，我们看一下把它放大可以看到可伶 1.6 的效果还是很好的，包括这个小猪的表情等都非常到位对吧，效果还是非常好的。那除了它可以生成3D 视频，那它实际上还可以生成音乐。我同步呢把这张图片上传到了这边，它可以多并发的一起处理。这次呢我跟他说我们要生成一个快乐猪之歌，参考这张图片，可以看到它进行了一个图像的分析，然后呢就生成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音乐效果快近一点。A pink bow tie gives your outfit some flair. You're the talk of the town with your 对吧，这边应该是用的 Sono 的能力Sono 的是目前世界上最强的一个音乐能力。可以看到呢它这边做了非常多的工程的创新，然后呢通过多模态对吧生成一站式的这样一个 AI 的能力，并不是简单的只是一个简单的功能确实做了非常多的这一些工程上的创新把这些能力呢结合在一起，所以说最终有一个非常优秀的这样一个效果。然后呢其他的功能呢，比如说我们这边也是可以单独进行生成的比如说像做一个图片对吧，我们跟他说生成一个好，这边呢我们也可以选择包括像模型参考图等等都是可以的现在这边是默认的是GPT Image。好，然后呢这边呢也是有比例比如说我们上传一张参考图都可以，不上传也可以的。然后呢我们这边可以点击生成可以看到这边呢一个女孩子照片就出来了。下面呢我们还可以进行很多操作，比如说像这边可以继续的进行一个修改，也可以把这张图片呢发到我们的聊天窗口，甚至呢我们还可以进行重绘，比如说这边有个 brush 对吧，我们可以把这边重绘一下，然后呢我们跟他说把女孩的衣服比如说换成红色等等我们稍微涂一下，我们来尝试一下好，可以看到对吧，我们女孩的衣服就变成红色了
它的操作都是非常简单的，也就是说正常的我们可以想象的一种AI 跟人的一个交互。同时呢，它又支持非常多的能力，甚至呢，我们前面还看到了一个骨骼图的调整。为什么我视频一直没有出呢？1周前就是已经让我做这个视频了，但是我一直没有出，我就是等这个骨骼图的一个能力，因为我觉得它在人物一致性方面做是非常有用的，就是我们直接可以调整骨骼图，比如说把一个手稍微调整一下，对吧？它就换了个姿势，这在我们做一些分镜还有视频包括我们做套图的时候是非常有用的当然现在因为我看已经很多朋友已经发了再不发也不太合适了，所以说先给大家做一个先行版的一个测试为了有一个完美的结束平时呢我都会用真做一些封面的照片今天呢我们想让这个 Love Art 帮我把这个今天的 B 站的封面包括 YouTube 的封面给制作出来。我们跟他说呢，帮我生成10张非常有设计感的 B 站视频封面，文案呢从交付到创意，最强设计师 AI 工具Love Art 火爆外网，连马斯克都亲自点赞，这才是 AI 产品的终极形态。比例呢9:16。好，我们稍微等一下，看看它是否能实现我想要的这样一个效果。好，可以看到呢，现在已经完成了，它帮我生成了10张不同风格的这样一个视频封面。最后呢，我选了这一张我觉得这张还是非常不错的。好，今天我们的视频封面就有了，这就是一个全自动设计的一个 AI 工具，我觉得相当的一个强大，希望大家可以尝试一下也记得给T8点个赞。